不是说今晚加班不回来吃了吗？怎么又摆了一桌啊？顾凌寒，这是我给你做的最后一顿饭。什么？我们离婚吧。你说什么？离婚协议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你在上面签一个字，我们一拍两散。李书月，你是好日子过够了，开始作妖了是吗？拿离婚来威胁我，简直不可理喻。我没有作妖，我已经签好字了。你要是不信的话，可以自己看一看。保重。李书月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数3个数，你回来跟我道歉，我可以原谅你。3、2、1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李书月，你刘总走了以后，就别再跟我碎了。李小姐，很遗憾，你得的是脑癌晚期，时间不多。老公，有事吗？我来医院拿检查报告，顺便想跟你说件事。我很忙，小毛病你自己去拿药。顾凌寒，我要死了。人人都羡慕我嫁给了一个完美丈夫，可只有我知道，结婚5年，他从不关心我遭遇了什么，家里大大小小的事都是我自己看着办。生病了，需要自己去医院，甚至就连癌症晚期，都得我自己面对。李小姐，我带你去找顾凌寒医生，他是全球最顶尖的脑科专家，说不定能有办法。我们走吧。我们进去吧，李小姐。拿着这个药方去开药，按时吃药就会没事了。好的，谢谢你。李书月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说过了，你自己那些小事自己处理，我工作很忙的。顾医生，这位小姐的情况有些严重，检查报告需要加急看。来医院看病的哪个情况不严重？都跟他一样，搞特殊搞加急，我还用不用工作了？出去！顾医生，出去！如果是看病，按流程排队来见我；如果是私事，等我下班回家再说。可是顾医生好。顾凌寒，如果我来看你还需要挂号，那我们的婚姻还有什么意义？顾凌寒，6年前我听从父母的遗命嫁给你，却没想到你心中早有所爱。当时正为了出国抛弃你的白月光而难过，甚至将这一切都怪到了我身上。结婚6年，从没对我有过好脸色。6年了，我也该清醒了。从今天起，我们一别两宽，一别两宽。姐，我听说您得癌症了，怎么会这样？顾凌寒到底是怎么照顾你的？姐，我跟顾凌寒离婚了。什么？姐，舒月，我好难受。你
能不能接我？舒月，等姐姐找到更好的医生，就带你去做手术。没用的，姐。医生说了，我这病治不好。你怎么突然就变成这个样子了？是不是顾凌寒欺负你了？怎么了，舒月？你要什么？你慢点。舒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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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舒月。顾老师，这是院里安排的今天的手术名单。放装这些。老师，你脖子怎么红了？该不会是过敏了吧？没什么，去查房吧。要不你还是抓紧处理一下吧。说起来，师娘曾经帮你整理过一份过敏源名单，花了好几天时间呢，跑上跑下去找各个诊室咨询注意事项的。过敏源5、60种啊，他都问过了。是啊，光是笔记，师娘就做了这么厚一摞。我身边都是医生，用得着他事无巨细都问一遍吗？顾老师，你忘了吗？师娘曾经给你送夜宵的第一天晚上，就是因为记错一个药名，你当时大怒，斥责了师娘。舒月，你连一个表格都誊写不好，病人拿错药怎么办？后果你能承担得起吗？滚！从那以后，你只要找师娘帮忙，哪怕她帮你写个备忘录，她都要找其他医生反复确认。可她毕竟不是学护理出身的，背后不知道付出了多少心血呢。童话树雨后会有你的彩虹，却不曾说过它也会转瞬成空。想要把绚烂紧紧握在手中，忽然发现你老郭，嫂子不是不让你来这种乱七八糟的地方吗？今天怎么把你放出来了？离婚了。离了好，这女人就是不能惯。没错，喝一个吧，咱们庆祝一下。来来来，喝酒，来喝一个吧，来喝一个。先走了。哎，顾少，人呢？人都去哪儿了？舒月，我的喜酒汤呢？舒月，家主，夫人已经离开了。李淑月，又是李淑月！家里没了李淑月就赚不了了吗？佣人刚才在打扫房间的时候，发现了夫人的确诊单。什么确认单？夫人她患了脑癌。脑癌？这点小花招还想骗我？副医官，立马给我查李淑月的位置！他竟然拿假的化验单来骗我，简直无法无天！姐姐，我死之后，不要让顾凌寒知道我的墓碑，我不想再见他，也不想埋在他们顾家的祖坟里。好，舒月，姐姐答应你，一定让顾凌寒放你自由。那我就放心了。舒月，舒月，舒月！
人找到了吗？你这么急哄哄的找李书月，该不会真的爱上他了吧？他算什么身份啊？木讷无趣，毫无长处，我怎么可能会爱上他？那就好，别等失去后再后悔莫及。后悔？不可能。好，我告诉你他在哪儿。他在哪儿？东平路17号。备车，我倒要看看他能耍出什么花样。老顾，我劝你先别这么冲动，还是做好心理准备吧。准备？我还需要做什么准备？李书月这3番4次无理取闹，还想让我对他有好脸色？顾凌寒，我是你兄弟，难道我会害你吗？你还是先缓一缓再进去吧，不然我怕你承受不了这个结果。好歹结婚6年，李书月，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李书月，你给我出来！李书月，你给我出来！这位先生，你是来参加李书月小姐葬礼的吗？李书月，葬礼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怎么会这样？老顾，你是？顾医生，这位小姐的情况有些严重，检查报告需要加急看。来医院看病的哪个情况不是？都跟他一样，搞特殊搞加急，我还用不用工作了？出去！老顾，你别激动，说不定是工作人员搞错了。李书月，他肯定还好好活着。这是对，老顾，这是。啊，你说的对，李书月根本就不可能死，他就是为了让我痛苦，他就是用这种方式让我后悔。立刻把这个礼堂给我拆了！李书月，给我出来，让他出来接我！我就回到这里。住手！住手！别碰我妹妹！李婉晴，李书月呢？我要见她。你有什么资格见她？我是她丈夫。丈夫？哼，在书月的心里，她的丈夫早就不在人世。她在被你家人百般刁难的时候，被你朋友拽着从3000米高空跳伞的时候，查出脑癌晚期。最无助的是，你这个自称她丈夫的人，哪儿忍？脑癌？不可能啊！书月一直很健康，她怎么会患脑癌？书月，你睁开眼看看，深爱多年的丈夫，身为医生，得了脑癌都不知道。够了！李书月，你们都闹够了没有？别再给我装神弄鬼了，赶紧给我出来！你是在故意报复我，千方百计骗我来这里，就是想看我后悔的样子。我已经看穿了你的计谋了，快点给我出来！出来！老顾，你别激动，李书月可能真的死了。不可能，他不会死的，他只是在跟我闹别扭，他只是想看我现在痛苦的样子。顾礼涵，你要做什么？想让我相信李书月已经死，那就开棺验尸。书月生前的时候你不知道珍惜，现在装出这副深情的样子，你不觉得虚伪吗？只要能证明他还活着，这在早天前我也认。棺材都没有，这些都是你们制造的骗局。李书月根本就没有死，你还假死来骗我。现在赶紧出来见我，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如果你还不出现，就一刀两断。3、2、1。林小姐，书月。李小姐，按照您妹妹生前的遗愿，
已经将他的一堆火化，这是他的骨灰，请你节哀。骨灰？顾凛寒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不是想见舒月吗？现在见到。不可能！你一定是在骗我！你少自以为是，比你更希望舒月活着，可是连你这样的人渣都还在人世，而我唯一的妹妹却死了。不可能，一个骨灰盒而已，你就想骗我黎淑月已经死了？我不信，我不信！顾凛寒，舒月生前的时候不是没给过你机会，只是你没把握住。什么意思啊？舒月查出脑癌晚期那天，曾经想给你打电话，可你明明就在医院，却把他推开。你一定想不到，在你去帮你妹妹青梅竹马安排病房的时候，舒月就进了抢救室。身为丈夫，放自己的老婆不管，去照顾一个装病的情人，你还是人吗？顾雨涵，舒月生前最大的愿望就是和你恩断义绝。你赶快把离婚证给办了，还他自由。顾凛寒，舒月只要离婚证，凭你的权势，不能办。欲擒故纵是吧？我根本就不相信黎淑月已经死了。想要离婚证，让黎淑月亲自过来拿。给我查一下黎淑月的位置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，属下一定安排人竭尽全力寻找。副少，家主这是怎么了？之前对夫人不仁不义的，怎么突然要找夫人？当局者迷，失去爱人之后才知道痛，等老公慢慢反应过来，恐怕会更痛苦。先走吧。喂，李小姐，您妹妹醒了，谢总让我告诉你一声。舒月醒了，好，我马上到。淑月，淑月，淑月，舒月，舒月，你醒了。姐，我不是死了吗？傻妹妹，说什么傻话？你这活得好好的呢。姐，别晃了，要把我晃死。呸呸呸！以后不许再说这个字了。我妹吉人自有天相，一定能化险为夷。你是谢景明，谢学长。多亏了谢先生从国外请来了专家，才救了你的命。舒月，我们又见面了。老师，你睡下睡。老师，这手术单你签错名字了。这周的几台手术先帮我推了吧，以后除了黎淑月的消息，就别来烦我。幸福这种东西，总在失去后才显得弥足珍贵。老师，您这是何苦呢？是啊，这黎淑月有什么好的？为什么我总会想起她？阿寒，淑月，淑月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数3个数，你回来跟我道歉，我可以原谅。来医院看病的哪个情况不严重？都跟他一样，搞特殊搞专利，我还用不用多说？
出去！你连一个表格都填不写过，别人哪去？不管你能抢来的钱吗？滚！老顾，今天可是你的生日宴会，你怎么把夏新来也叫过来了？我不是提前跟你说过了吗？你这让黎书月看见……哎呀，不影响，家族联姻而已，我还要看他脸色。我只知道当年伯母是想让夏新来进顾家，可这6年来是人黎书月陪的你，你现在跟夏新来不清不楚的，你让人黎书月怎么想？我和夏新兰正大光明的，本来夏家跟顾家就有世交，照顾他几分怎么了？李书月不会在乎这些的。小谢哥哥，我做好了，不用再吃药了。醒了。哎呀，打扰到你睡觉了，不好意思啊。诺诺，快从谢哥哥身上下来，让我哥哥看姐姐喽。没关系。今日睡得有点久，身体有不舒服吗？学长，你怎么没走？担心你这里离不开人，况且公司现在没事。已经退烧了，状态也不错，看来确实是好多了。学长，你从国外专门找医生治好了我还没正式的感谢你呢。所以你要怎么感谢？以身相许。跟你开玩笑的了，你还是先好好养病吧。在抢救的时候，如果你的求生意识不够强的话，再好的医生也是束手无策。所以，还是先感谢你自己吧。不然怎么够资格做你的师妹呢？好啦，不想笑就别逼自己了。吃点甜的，促进多巴胺，这样心情也会好一点。大姐姐，我也有，是小谢哥哥给的，很甜哦。谢谢学长。老师，你已经几天几夜没闭眼了，还是回家睡一会儿吧。那个房子全是书月留下来的痕迹，我不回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还是没有书月的消息？你已经派人全城搜寻了，很快就会有消息了。我已经推掉了我手头所有的工作，我还准备了我们结婚纪念日的礼物，我给我妈和我妹妹也说了，没有我的允许都不准打扰她。我还能做什么？我还能做什么呢？老师，这些事你已经早就安排好了，你已经做得够周全了。那你说，书月为什么不来见我？为什么？书月，阿涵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你已经好几天都没有好好吃饭了，你又有胃病，我实在是放心不下，就给你做了点吃的送过来。我不需要。老师，你还是多多少少吃一点吧。师娘之前最在意你的身体，她要知道你现在这副样子，肯定更不愿意回来了。你这做了什么东西啊？连个下人都不如，味同嚼蜡。这是我第一次做。身为我顾令寒的妻子，无论哪个方面都要做到最好，不要为能逃避找借口。把这些菜全部倒了，这种事情别再让我看到第二次。书月之前也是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千金大小姐，她愿意为了我下厨做饭，难道一直都是我不满足？是我错了。阿涵哥，黎书月是不是还是因为那天大冒险的事情生气，所以才不愿意回来啊？他也太任性了。不过他就是这样的，你就别担心了。
先吃饭，保重身体重要。舒月第一次来医院做饭的时候，做的也是这道菜。阿涵，你忙了一天，一定还没吃饭吧？这是我煲了6个小时的汤，已经尝过了，连保姆王妈都说好喝。顾医生，这位是您的夫人吧？没想到还会亲手煲汤给您送到医院啊！不像我家那位，连盐和糖都不认识，嘿嘿，羡慕啊！是啊，这么体贴的夫人可不多见了。顾医生，你有福气啊！要不今天的培训就免了吧，您多出的时间多去陪陪夫人吧。你以为医院是什么场子吗？是你装温柔娴熟的地方。别以为这样我就可以高看你。师娘，你还是先回去吧。我确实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等以后再见到舒月的时候，我一定要跟他解释清楚。老顾，找到李舒月的消息了。他在哪儿？老顾，你也要做好心理准备啊。这是李舒月的死亡通知单。老师，你一定要保重身体啊，老师。这是假的，他没死。阿涵哥，李舒月她已经死了，你还有我，你一定要保重身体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他不可能死，我现在谁都不用，我只要舒月，我只要舒月，我要找老公。舒月，舒月，舒月，舒月。老顾，老顾，医生，快叫医生！医生！舒月，住在我那里还习惯吗？哦，谢谢学长。别墅里有阳光，有鲜花，住在里面心情都变好了。那就好。复审结果怎么样？哦，慢慢再恢复了。舒月，我会变魔术，你相信吗？啊？我的小小奇迹。舒月，你放心，无论发生什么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谢谢学长，我很喜欢。舒月，舒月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终于回来了。阿涵，你怎么哭了？我做了个梦，我梦见你永远不会再回来了。你说什么呢？我不是一直都在你身边吗？舒月，舒月，舒月，你在哪？舒月，舒月，舒月，我错了。顾凌寒，舒月原谅我。舒月原谅我！你干什么？舒月，下来！闹够了没有？顾凌寒，我今天再晚来一步，你就跳下去摔成肉泥了，你知道吗？跳伞，你带我去跳伞吧。顾凌寒，他李舒月活着的时候，你拿人当空气，现在没有了，你在这要死要活的，谁稀罕呀？我根本没想死，我只想知道，当时是因为一个我的玩笑，他从3000米的高空跳伞下去，他当时得有多害怕，
我之前不知道，但我现在知道了。顾立寒，兄弟，我知道你现在很难受，可是你今天就算从这跳下去，摔成肉泥，他李书月也回不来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能不能振作起来？你身后还有家人，还有你医院的病号，还有你兄弟我。你根本就不懂，书月他离开了我，他不会再回来了。我现在什么都不在乎，我是李涵，李涵，李涵，医生，医生过来！李涵，傅少，顾医生是急性胃出血，幸好发现及时。不过呢，我可得提醒你们啊，千万不能喝酒，不然啊，就算是华佗在世啊，也救不回来了。我知道了，去忙吧。我知道你现在就是一句行尸走肉，除了他离书月的消息，你什么都听不进去。但是顾立寒，你别像个懦夫一样啊！这么大一个医院，有几百号病人等着你去诊治、做手术，大家都在等你。可你呢？现在这个样子，对得起你医师的身份吗？顾立寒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他黎书月离开你就是应该的。像你这种人，根本不值得他黎书月托付终生。傅一怀，我相信你的为人，我把顾氏集团交给你，其中10%的股份给我妈，另外10%给我妹妹。以后你帮我照顾他们两个。你在托付遗嘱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如果死了，我把你手里所有的股权全部低价抛售。爸和你妹妹流浪街头一辈子，他们会恨你一辈子的。我不会死的，他让我活着，就是让我感受痛苦。为了让他解气，我会好好活着。到了下面，说不定还能见到他。老师，师娘好像还活着。你说什么？老师，我查了师娘的病历和用药，发现她昨天来医院复诊过。我就知道，他姐姐为什么一直没有动静。书月是他唯一的亲人，他不可能无动于衷啊。他应该会来报复他，但是他没有。我要去找他。顾立寒，你冷静一下，说不定是护士搞错了。兄弟，你现在这个状态，受不了一丁点的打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冷静不了。只要书月还活着，只要还有一丝希望，我就要找到他。不行，我要亲眼去看，我要亲眼。你安心在你那儿住着吧，你姐那儿我去解释。这里不让解释。我知道你，书月的学长。我可担不起京城顾家大少爷的学长。你可以不应我，但麻烦你告诉我，书月在哪？你身为她的老公，去问别的男人他在哪儿，你肯不肯信？那你刚才给谁打电话？我查过了，你暗恋他10年，不是去找他，还能去找谁？告诉我，你把他抢回来，让他假死，就是为了让我痛。告诉你，他到底在哪？不说，可以，那我就把全城嫌犯，我也会找到他。你最好别去打扰他，顾立寒。我现在真的后悔没有把书月抢回来，害他妹困在顾家。现在找到他又如何？我不会再放手的。所以说，他还活着。对啊，还活着。那你告诉我他在哪？我不会让他受任何委屈。你告诉我他说什么了？我以后一定会照顾好他。你确定书月愿意见你？那就不劳烦你操心了，我会向书月道歉。
值得原谅。顾凌寒，你别过来！舒月，没事了，我在。学长，没事，有我呢。顾老师，你总算回来了，这些都还没处理的投诉信件，院长正在那边大发雷霆呢。小姐，我不是说我已经停诊了吗？顾医生，我在最后喊你一声老师。身为你的学生，我知道你最近有多么不容易，但算我求你了，这些投诉信件必须马上处理，还有那些手术必须及时交接。给我出去！对不起，顾老师，我辞职。你现在这副消沉的样子，我一点都看不到你身上的责任感。明天我要召开记者发布会，我要公开向舒月道歉。老顾，怎么喝这么多？喝醉了，就感受不到舒月离开我的痛苦了。好了，别喝了，明天还要参加新闻发布会呢。我相信他黎舒月一定会看到你的歉意的。顾大少，据内部人员透露，您在市人民医院挂职，但已经推了1个月的手术，这个情况属实吗？顾少，听说您的夫人于不久前去世，有传言说是因为您多年冷暴力导致她抑郁成疾，您方便透露一下具体细节吗？是啊，顾少，顾少，你可以说一下吗？帮我透露一下。顾少，第一，我的夫人根本就没有去世。如果谁再敢传谣，我让他在海上消失。第二，这场发布会是我专门为我夫人黎舒月准备的，我要跟她郑重的道歉。舒月，之前都是我亏欠你太多了，为了补偿你，我准备了你最喜欢的百亩樱花梨。3天后，在莫纳花园，我会举办盛大的赏花宴。我知道你一定会来的。为什么？明明我都已经全部忘记了，为什么要让我想起来？顾凌寒，到底要我怎么做才肯放过我？这个项目完成的不错，过不了多久就能竣工。谢总，这几天没见到黎小姐，这个文件还要她签字吗？舒月身体还没恢复，我让她再休息几个月，以后的字我来替她签。帮我把电视打开，调到财经频道。好。舒月，我知道错了，原谅我吧。我有事周迅呢，今天所有会议取消。顾少，再说2句吧，顾少，顾少。顾凌寒，我到底要怎么做你才能放过我？舒月，没事了。舒月，这里人多，我们出去好吗？学长，我本来以为我已经和那些不为人知的痛苦做了割舍，可是见到顾凌寒，我竟然会感到害怕。舒月，这是应急反应，没事的，我在你身边，没人能伤害到你。我不想再回到顾家了，那里太窒息，太压抑了。不回去，
只要你不想，没人能逼你做不喜欢的事情。真的吗？来，这不是谢氏集团如日中天的掌权人谢景林吗？他旁边那个女伴是谁？从来没见过他带女人出席任何场合啊！干，今天大爆料，她就是李书月啊！从今日起，谢氏集团将会为黎书月小姐提供全方位的安全保护。若有任何人威胁到黎书月的人身安全，谢氏集团将会全力阻击。还没吃饭吧？父亲开了家餐厅，要不要去尝尝？好。刚停完车就下雨了，这天气真多变了。幸好有学长在，自从我醒来之后，你帮了我这么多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谢你了。所以，你要跟我谈一谈恋爱吗？顾凛寒，你要跟他见面吗？没什么可聊的，我们去吃饭吧。我去把他赶走。没用的，学长。顾凛寒虽然是名医生，但性格极端。如果我今天不跟他说清楚，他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你要跟他见面吗？我想跟他说清楚。好，那我先进去了。书月，书月，我跟你说，我最喜欢顾凛寒，就站在那儿说，别再靠近我了。你刚刚恢复，需要营养，所以我给你做点吃的，你尝尝好吗？你亲手做的？对，你之前最喜欢吃的奶油蘑菇。那是你最喜欢的。第一次进厨房，不太熟练，做的饭菜可能卖相不太好。如果你看着倒胃口，确实挺倒胃口的。啊，那我回去再给你做。不用了，我是说，你倒胃口。顾凛寒，我们之间再无任何可能。你做这些，只会让你显得更贱。李书远，他顾凛寒为了给你做饭，连他这双做手术的手都被割破了，你就再给他一次机会。机会？那谁给过我机会？他顾凛寒只为我做一顿饭，我就要上赶着原谅他吗？那我给他做了6年饭，当了6年的佣人，你们怎么不让他把命赔给我呢？你没话说，因为我说的都是事实。我对顾凛寒的付出，你们任何人都没资格质疑，包括他顾凛寒自己。为什么你不告诉我？我让你这么痛苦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不当我眼前一巴掌打醒我？我怕我告诉你，你只会冷冰冰地说我无理取闹，怕你往我的伤口上再插一把刀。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。现在我也不在乎了，你把自己折腾成这样，我也不会多看你一眼。我爱你，书月，我是爱你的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我就很爱你。你不知道，当我知道你是我的结婚对象的时候，我心里有多么的爱惜。我不是没爱过你，但已经被你的冷漠消磨没了。是我错了，书月，是我错了，是我傲慢无知，因为得到了你的爱，却把它弄丢了。我求求你，能不能再爱我一次？我不会再对你冷漠了。顾凛寒，我不像你，在感情中游刃有余，你能很快爱上一个人，也能在不爱后快速脱身。你的爱就像是灿烂的樱花，初见时最美好，可绽放完只有腐烂的污泥。它再好看，再绚丽，我也不会要了。我发誓，求求你再爱我一次吧。顾凛寒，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人，你去折磨别人吧。书月，这个世上只有一个李书月，我只要你。你想要强迫我？我不强迫你，那之后我都会听你的，好不好？那你走吧。这就是你对我的惩罚吗？副少，家主这是怎么了？浑身湿透，还把自己喝成这个样子，
想跟黎书月和好，结果被狠狠拒绝了呗。书月来找我了吗？家主，你喝醉了。夫人她现在已经是谢锦明的未婚妻了，我还听说谢锦明已经在来见长辈了。少说两句。哎，林寒，要我说你也不用泄气，你之前就是一个工作狂，人家黎书月对你不错，你还老是冷淡人家。现在这个节骨眼儿，人家离开你也是正常的。那你说，我要怎么样才能挽回书月的心啊？哎，我还真有一个办法。我记得当初你跟黎书月结婚的时候，连个像样的求婚都没有。不如这样，你给她来一场盛大的婚礼补办。哎，老顾，你去哪儿这是？书月一直为这件事感到遗憾，弥补他的机会终于来了。书月，你别再躲着我了，我只是来看看你。那现在已经看完了，可以走了吗？书月，你以前不会对我这么冷漠的。顾凌寒，你以前也没有这么不要脸。我知道，但是人会变的嘛。我以前也不会追着你跑，我现在一直想你，我一直想到天亮。顾凌寒，你别过来。书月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看到你跟别的男人在一起，我都不敢发狂。我害怕吓着你，我害怕你会离我越来越远。书月，顾凌寒，你别碰我！书月，你手疼不疼？顾凌寒，你能不能不要再纠缠我了？不能，你别逼我。是你逼我的。我们结婚6年了，你一句话不说，说走就走，你也不给我一个机会。书月，我告诉你，我不会让你走的，只要还有一丝希望，我就不会放弃。书月，我知道你是爱我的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发誓我会好好爱你的。书月，顾凌寒，你再敢对书月动手动脚，顾家从此消失。顾凌寒，你能不能滚？书月，你怎么了？他让你滚，你听不见吗？书月，老顾，你怎么回事？是不是姓谢的动手了？我替你揍他！哎，别去，书月会不高兴的。原来爱情真的可以改变一个人。你以前的性格可是睚眦必报，现在为了黎书月，心甘情愿挨揍，为的就是担心她不高兴，是吗？我现在算是理解为什么女孩子喜欢看追妻火葬场了。曾经的上位者为爱低头，陷入到了尘埃。哎，行了，别废话了，先去帮我准备婚礼吧。好，我去。谢锦明，黎书月是我的，你没资格跟我抢，也抢不过。学长，我真的没事，你不用担心我，你去忙吧。好。谢谢。林小姐的病恶化的非常突然，我们用了各种医疗手段，您还是做好心理准备吧。少爷，李小姐好像在她的房间喝闷酒。书月，别喝了。书月，为什么喝那么多酒？你的身体刚好。学长，你不用瞒我了，我的身体我知道，好不了。都知道了，还喝这么多酒？因为我讨厌现在的自己，一直和顾凌寒纠缠不清。我本来以为我死过一次之后会变得通透，可是没想到再次见到顾凌寒的那一刻，
曾经受过的伤害全部都浮现在我的脑海里，我还是会感到害怕。学长，是不是很没出息？没有。舒月，如果上天再给我一次选择的机会，你会不会选择我？顾凌寒，我只说一次，舒月生日当天会准时出现在西岳山庄。我想弥补他，就为他准备一场盛大的婚礼。周管家，还有3天呢，就是舒月的生日了，就去订我上次看好的新月山庄，我要在那里跟舒月求婚。婚纱就不必了，去按中式的礼服去订，场地的话也按中式的去订。还有古代的十里红妆，所有的嫁妆一样都不能少，去准备吧。家主，你太兴奋了，夫人还没有原谅你，真的会答应你的求婚吗？老顾，我实话实说哈，黎书月他那个学长谢景明滴水不漏，阴险狡诈，你别上了他的当啊。这件事啊，还是要提前跟黎书月商量一下。家主，你工作上是无可匹配，但是在感情上你不太理智，别到时候被他们利用了。行了，你们话太多了，我自有分寸。好。哎，副总，我们还要不要准备去家主的婚礼现场？去。老顾现在已经钻了牛角尖了，希望黎书月能够原谅他吧。如果不原谅，他的脾气会疯掉的。一怀，你确定舒月来新月山庄见我们？你说他会不会来啊？他会答应我的求婚吗？不是我说你啊，老顾，你都问我800遍了。这人黎书月如果原谅你的话，这是一件皆大欢喜的事情。你以后可要好好对人家。哎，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的。走吧。他不会离开我的，你把他藏哪儿了？你把书月交出来！小峰。You will know your remorse and I must be right, stay by your side. Even if my heart is pushing I know it's more than ever get. 舒月，舒月。